若过来这件这个火烧车是发生伫个国道1号园林的路段，因为这个火车顶载满着衫裤，这个火一个开始烧，就烧甲真猛。火车的驾驶讲，伊是为台北挂完这个衫裤，准备要再转去中华来卖。车驶到一半就导火了，因为导火点是伫火车的车道，初步怀疑可能是有人乱đặt这个混杂啦，互风吹到车道，引发着大火。火车车道导火，相对员虽然讲赶紧拍火，不过纸箱内底拢是衫裤，火是有够猛。真无简单，将火泡花，因为除了驾驶救出来这5个纸箱以外，其他的衫裤甲火车拢烧了去啊！驾驶冒着伤，吸入性呛伤、双手遭灼伤，目前收治本院加护病房观察中。驾驶的老爸讲，因后生是为台北批完衫裤，准备要再登去中华卖，经过园林正面跑道附近，车道的衫锁熊导火。旁车有食风弹了，伊个轮胎叫我架起来。初步勘验了后，确认讲导火点是伫车道的后壁，排除是车辆故障引起导火。那确认是混杂的，会找出等混杂的人。行驶中丢弃物品或废弃物，那处罚是3000至6000。除了违反交通条例，警方强调讲，若是黑白等混杂引起火灾去烧歹别人的物件，佫犯着刑法的公共危险罪，罚款是9000块以下。若较严重的，会互人抓去关。